介绍的是这台超级冰箱。今天我要来查询的是面包。面包的保存期限到2020年1月1日。第二项我们要查询的是商品的数量和种类有什么缺少。缺少高丽菜1颗，鸡蛋1盒。这是第3种功能，你看里面有整整齐齐的食材，一下就找到了。这是一杯牛奶哦。我们今天介绍的冰箱很赞，推哦。